瑞恩今天不先发，中信兄弟在新庄棒球场对上富邦悍将，离开第四棒的詹子勤啊，不对，是詹子贤火力全开，单场双响炮轰下四分打点，包办兄弟全队得分，率领球队拿下胜利。国小、国中到高中哦。先回来看到场上这一次林毅泉没有办法把张志豪这个强袭球给挡下，连续两个半局中信兄弟的第一位打者都有办法靠詹打上垒，生涯对上五夺詹子贤有11支安打的表现，这一棒是硬生生打到中间方向，球还在飞，最后出去了 GO！ 话才刚说完，这是一支中右外野方向的两分打点全打，中信兄弟在二局上半取得2-0的领先。这个球说真的，五夺我觉得他的位置已经投得不错，只是打者在攻击的部分呢掌握得更好，有一点这种平飞的感觉。而且就位置来看到，我觉得这个球其实并不是投得很高，好像不打中心打线之后，这个压力的就会释放出来。苏伟达这一次又是一支安打，所以连续7个半局的第一名打者都打出安打，这个不知道会不会是联盟的记录。又是这个位置，这棒又打得蛮扎实，在左半边会不会是 home run？ 哇，詹子贤单场双响炮，而且都是两分打点的全垒打，4-0，中信兄弟取得领先。两次的挥击真的都很干脆。哇，这也是他本季第5轰哦。今天信心大进步了，一个人就打了4分了。五夺这个被打到不知道该讲什么了。比较难看到的断层，哇，真的，每一个半局的第一名打者通通都是安打。最近5场比赛的3支0，不过这一球打到了中间方向，球还在飞，很远，出去了。才讲完哦，这次棒球情人就用2分打点的全垒打来回敬中信兄弟，这也是富邦悍将连续14场比赛有全垒打的表现。画面上看到李正昌，中信兄弟的守护神，今年第13场的出赛，泡面都还没准备好，看来是应该不用准备了。一上来就面对高国麟投出的4坏球保送。比较高的位置，这个时候林威廷跑了，哎呦，这次被抓到了。黄俊生成功的阻杀一垒往二垒跑的林威廷，但这个球都是单纯尝试到的，我觉得太冒险。打子在打了，我想教练团也不会有太多的暗号。结果李正昌受到了黄俊生的鼓舞，投出了3振。所以我们讲瞬息万变就是这样子，3胜5败的成绩。最后主审裁定的高国辉是挥棒过半，所以最后是李正昌投出了一个再见3振。好，这场比赛最后呢，中信兄弟在惊涛骇浪之中哦，真的是一分差结束比赛。恭喜那场比赛哦，暌违375天再拿到胜投。不过一开始王威成真的厉害了，最近王威成真的是安打打不停，这已经是他本赛季的第50支安打了，厉害，金价厉害。而且第一球他就积极的进攻，跟他去年的开季有点不同，今年在这种所谓设定球路上面来讲，都要选择更积极。他也知道五夺的控球能力不错了，真的是很厉害，28场比赛就已经有50支安打，这几乎是一场要打2支。